接着下来呢，这样子的主题是他第一次尝试。哦，欢迎我们的魔鬼教练 James 祝江博。Hello， 西梅姐，教练好，老师，大家好。教练今天很哈，大家好，很 rock 的感觉。之前在金曲所有的歌曲参赛歌曲都是慢歌情歌为主，那今天有这样的一个挑战，我觉得就是。我也要谢谢就是整个金曲制作单位给这个题目，真的让自己成为一个就是艺人，其实也是应该要表现出另外一面啊。那刚刚雷亚的表现，魔鬼教练你还满意吗？其实我觉得他表现 我不知道他那个脚踝扭到有没有影响到他的一个动作。嗯，我在彩排的时候很认真听他，我觉得是非常好的，所以刚刚可能一个现场的状况有影响到一点点。 那这样子的分数会让你接着他后面唱有压力吗？还好。哦，还好。好的，迫不及待要来看看我们祝湘博载歌载舞了，加油。 OK， 好，欢迎 James。 谢谢。是尝试快歌，应该第一次在舞台上更衣，
身材练得很好哎，还是因为导播镜头的关系，感觉你那个 muscle 很有哎，很有型哎，还是我导播真的很厉害。然后平常有跟弟弟一起健身呢、啊嗯？我不相信。有啊，问他、嗯啊、他是证人哦、嗯。你看看你的灯数不少哦，我们来看看祝枪博50个灯，他得到的是47个灯，只有三位朋友没有给你分数，谢谢好吗？谢谢，加上今天5位主审的总分是。过关了，过关了，89、90啊！哎呦，90分也是目前的最高分哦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啊，宛若老师，我觉得他的歌就是慢歌感动人，然后快歌有感染力，所以我觉得这两个部分的分数很平均，而且我觉得是从刚刚到现在看了你能够，他在唱慢歌的时候第一句就已经感动我，然后在快歌的时候当然就很有感染力，所以我觉得这两个部分他都做得很好，应该得到高分。